楚雄州是复杂特殊的高原稻区，这里历来被公认为种不出高产优质的稻米，如今种出的超级稻却创下了世界纪录。是谁在高原上创造了奇迹？它又是怎样改变的历史？科技院马上播出。你好，欢迎收看科技院。云南省的楚雄州位于红土高原，这里生长的水稻产量低，品质差。国际水稻研究所等机构认为，这个地方很难种出优质高产的水稻。一些日本专家考察后也断言，这个地方不可能种出优质的稻米。可就在一片否定声中，当地却种出了好吃的超级稻。在云南省楚雄州的上日落村，不管是山上、山腰还是山脚下，都种着同一种水稻。这里是海拔1800多米的地方，李培良的稻田就种在这儿。他从20多岁就开始种水稻，种了一辈子地的他怎么也想不到，手里这稻穗儿如今能变得这么沉。我这稻穗太小了，它只剩半点。过去是啊，颗粒就少嘛，过去只是5-60颗一穗，开始都是100几、200几颗。稻穗变大了，穗粒变多了，水稻产量自然也会上去。只是这稻田产量高的，让李培良有些不敢相信。现在一亩可以达到900公斤，最少在900啊。啊，那搁着过去敢想吗？能不敢想还是。回首30年前，当地的水稻产量还不到现在的1/3。旱烟最多嘛，就是发的一批，最多发的2批、3批。李培良生活的云南楚雄，是世界上特殊的稻区之一。这里海拔高，温差大，气候差异也大。一年是两头低温，中间热量不够，相对冷凉。土生土长在这里的水稻分叶少，穗粒也少，一年亩产量300公斤的稻子，让李培良全家饱尝着饥饿的苦楚。这就种了，就一面只吃，种一面只够吃半年。更让李培良和当地农户无奈的是，仅有的那点粮食还让人难以下咽。煮出来也吃的也少，少嘴啊，不太好下咽了嘛。干干啊，会毁死。垃圾，垃圾，扔掉嘛。民以食为天，沉甸甸的稻穗一直是李培良沉甸甸的希望。农民们就只是种田了，肯定离不开水稻，没啥吃饭了，农民们就是。如今水稻产量高了，不仅养活着李培良的全家老小，而且多打出的稻谷还让家里人多了份收入。更让李培良想不到的是，这高产的稻米还能够这么好吃。啊，快叫外婆保重。像以前煮也好煮，软的软啊，油润好啊，滑腻了嘛，哥，我们叫油润了嘛，这好吃。这种高产又好吃的水稻有一个响当当的名字，叫楚京28号。不光李培良种，在云南海拔1550米到1940米的地方都种着这种水稻。楚京28号连续3年平均亩产达1000公斤左右，这些数字不仅接连创下世界纪录，也创造了高原水稻育种史上的奇迹。创造奇迹的人就生活在楚雄当地，他的名字叫李开斌，从21岁时被分配到了楚雄州农科所，就和水稻结下了不解之缘，开始了寻找高产优质稻种的漫漫长路。
东北的啊，这个辽吉和三省的，我们引进很多。为了尽快找到高产的优质稻种，李开斌跟随他的恩师，也是后来的岳父邓友成先生，开始从省外甚至国外引种栽培。可试种之后，这些引来的稻种竟无一存活。在他们那里，你根本看不到稻瘟病的，他们对稻瘟病根本不是没有什么，就是要防啊等等这个意识。到我这里你就好多穗子找不到。引东北的稻种不行，就再引其他地方的。然而这些优秀稻种到了楚雄，都无一例外的出现了异常。像菲律宾的那些仙稻引到我们这里，好多基本上不能抽穗。稻子各种各样的反常现象每年都在上演。由于高原的气候特殊，没有一个稻种能在当地正常生长。十年间，邓友成先生和李开斌先后引进了上千份的稻种，做了上千次的试验，但结果都令人失望。十年总是没有做引进这些稻种都没有成功，也有想法嘛，就说那再过十年呢，这个不那能行不行行啊，这个也是倒不以后的。难道高原上真的就长不出高产的好水稻吗？然而命运在关闭了一扇门之后，一定会开启一扇窗。气候条件是解决不了，那么我们如何能不能把杂交以后的品种适应这个气候条件，让它们改进一点？改变不了气候条件，就改变水稻本身。为了找到适应高原环境的高产优质稻种，李开斌他们决定放弃拿来主义，走自主选育的道路。然而他们也走进一个禁区。品质提高了，产量又会下降，以后产量提高了，那个品质下降，所以那个产量和品质是一对矛盾，在咱们整个全球水稻品种协议里面都是共同的难题。在中国，在世界，在菲律宾国际水稻研究所，这也是咱们水稻育种要攻克的一个难题。在育种界，优质与高产一直是一个难以兼顾的矛盾。按育种规律来说，要育出优质高产的水稻几乎是不可能的。在特殊的红土高原，李开斌该怎样破解这一世界性的难题呢？当时行的想法就是说，不可以一步到位，就是一次杂交是解决不了的啊，我是这样想。那么就说，通过一次杂交，就是刚才说的啊，杂交了以后有一点改进，那我再一次杂交，再改进，是慢慢一次一次累加起来。多次杂交选育的技术路线让李开斌重新找到了起点。在楚雄，土生土长着不少水稻品种，有精稻也有仙稻，它们的个子比人还高。可就因为这个子，让高原上本来就低产的水稻雪上加霜。它产量很低，你稍微多施点肥它倒掉了，倒掉就影响产量。然而就是这样低产的土品种却被导师邓友成看上了，尤其是那些精稻。它比不耐寒仙稻，那精稻呢比仙稻要耐寒一点。在高原和仙稻比，精稻的生存能力更强。更重要的是，土品种天生就适应这方水土，土种的精稻成了李开斌他们重要的杂交材料。李开斌他们决定引进矮个的稻种和当地土种结合，通过杂交让土种的个子降下来，产量提上来。李开斌他们所期待的稻种能够出现吗？中午一点前，李开斌就必须赶紧杂交授粉。现在那个太阳出开花之前要给它做完。李开斌之所以赶时间，
是因为水稻特殊的自然习性。自然条件下，水稻在中午一点到三点左右张开影壳，六点雄花伸出头来。雄花的花药里有上万粒花粉，破壳后落到雌蕊上就完成了受精。三点后温度下降，影壳自动关闭，开始灌浆孕育谷粒。雌雄同体的水稻是典型的自花授粉，但对于李开斌来说，哪怕一粒花粉落到雌蕊上就意味着前功尽弃。那他就自交了吗？就没有杂交了？自交就是他本身自己的自交，自交就相当于失败了吗？为了避免水稻自交，李开斌就得赶在开花前挑出雄蕊的花药，用不同品种的花粉授粉杂交。可即便掐准授粉时间，也很难保证杂交100%的成功。太容易破了，这个花友很容易跟我轻轻的就破，所以眼睛不好。现在我的年纪大了，有的时候也是非常慢了。李开斌用的是眼科医用小剪刀，由于雄蕊上的花药壁很薄，所以一不小心就会挑破。要想成功完成杂交，李开斌只能倍加小心地给水稻取花药。身为妻子又是同事的张天春深知其中的滋味。哦，那个相当是受不了，真的一般人受不了，这个汗哦，那太难过了，说实话，那个就在眼睛里面。高达40摄氏度的温室，精细谨慎的作业。一个月里，这样的杂交，李开斌要完成150个组合。经过杂交的每一个组合，再经过自交，就会诞生2000株水稻。这意味着，在水稻成熟的一个月里，李开斌要在约30万株的水稻里进行挑选。我可以打个比喻，他们在一颗针掉在大海里面，要把它捞起来。就这个工作形象的比较大海捞针一样。高的矮的，穗儿大的穗儿粒小的，每一株水稻在杂交后都发生了变化。日复一日，年复一年，李开斌和导师邓友成每天都做着同样的实验。10个春秋，1500多次杂交，300多万株稻株筛选，一次次盼望，却换来一次次失望。一次一次又一次，有的时候搞了10年，没有拿出东西，也总感觉到还是有一点。这个10年，你看，就没有搞到好的品种出来。但是失败与困难并没有阻挡科学家探索前进的脚步。1985年，在试验田挑选时，一个不同于过去的矮个稻株引起了李开斌和导师邓友成的注意。它也可以长掉，这个500公斤、600公斤。这个日后被命名为楚京4号的水稻，是在矮个的西南品种和当地土种红谷杂交后选育出来的。经过试种，它不仅适应高原气候，而且产量提高了。这也让像李培良这样的农民第一次感受到了品种的力量。品种重要呢？大概也花200斤吧，200公斤。种一年就可以吃一年。增产让农户们欣喜。但500-600公斤这个产量并不是李开斌的终点，楚京4号的出现成为日后育种的一块奠基石。这一步改进让李开斌看到了希望，他要以此为基础继续杂交，继续改进，让稻米变得优质，让水稻更高产。
可就在这时，却有人提出了否定的预言。水稻产量的提高让李开斌增加了信心，然而优质的难题始终没有解决。他能够寻找到更高产的优质水稻吗？到底是怎样的预言让李开斌再一次陷入迷茫？科技院继续为您讲述。1989年的一天，日本的水稻专家来到楚雄，看过当地的稻田，给了李开斌一个惊人的结论。日本人原来一否定我们云南不能搞优质稻的。这个否定给正要努力培育高产优质水稻的李开斌重重一击，因为他明白日本专家讲的不无道理。他说关键为什么我们抽水盐花灌浆的这段时间温度达不到23度。稻米好不好吃和温度有直接关系，温度达不到23度以上，水稻灌浆速度就会变慢，使得籽粒营养和积累的不够，这样不饱满的籽粒会出现恶白，吃起来口感也差。可李开斌清楚，当地水稻灌浆的6、7月份恰恰温度偏低，能不能让水稻即使在当地低温的条件下也能很好的积累营养，结出口感好更高产的稻米呢？总有一天会，我想一步一步的再做，会有一定的结果。曾经培育出的楚京四号让李开斌坚信，利用科技手段就有希望创造出适应环境的生物个体。李开斌开始有意识地不断引入优质米的稻株来杂交，选于低温下也能好吃的更高产的水稻品种。在楚京四号的基础上，李开斌不断改进着水稻品种，5号、7号、10号，可遗憾的是产量和品质都没有太大进步。也就在这时，李开斌有了一个惊喜的发现。有一点内奸，平常的是这样吗？哎，你看我放了，它内奸的就是这里，这个凹进去了，我们叫它板瓦型。就是像那过去你看农村那个板瓦嘛，一块一块，哎，一个瓦片。你到个东北，到个南方，比方说江苏、上海、浙江，它都是平的，平的比较多，剪的很少。李开斌对半卷的叶片之所以兴奋，并不是因为它外形特别，在水稻育种界，包括李开斌在内的科学家们都很关心叶片的形态，因为叶片，尤其是水稻上面的三片叶。对于水稻产量来说至关重要。三片功能一就是指的这三片了，抽水以后这个是发挥作用很大的时候，90%的产量是靠这三片功能一的光合作用产生的。如果我们这三片移植不好，你想怎么能形成高产呢？不可能的。左右水稻高产的叶片在性状分离的过程中发生了变异，从平整到半卷，李开斌觉得离更高产又近了一步。这个板瓦型的可能对光能利用要好一点。和平整的叶片相比，这种像瓦片似的叶片因为有弧度，从早到晚都可以最大限度地接受到太阳光的直射，帮助提高水稻产量，也帮助水稻积累营养，结出更饱满的籽粒。杂交选育出的板瓦型叶片成为日后楚京系列品种的一个标志。每一次杂交，每一次改进，连李开斌自己都说不清经历了多少个轮回。对于农民来说，水稻从种植到收获只需要半年多的时间，但对于育种家来说，一个新品种的诞生却要经历漫长的等待。也是未知数，而且有的人现在做了一辈子，我说的做水稻有种的很多啊，你做了一辈子能有成，省省定的几个品种都没有的很多的。
多少育种专家穷其一生，却总与优秀的植株擦肩而过。但李开斌是幸运的，这种幸运是偶然，也是必然。李老师他们这个品种的协议啊，长期的接口的不懈的努力，咱们锄金水稻现在就我比一下，就像一个大的鞋球一样滚鞋球。这个鞋球啊，这个每年做杂交，买了大量的这些材料，这个鞋球也越滚越大，越滚越大。30多年来，从锄金4号到27号，不断杂交改进，锄金系列品种已经达到20多个。2008年，其中丰产性好的锄金26号，被云南农科院拟制好的96Y-6杂交改良以后，终于出现了奇迹。在海拔1550米到1940米的地方选育出来的锄金28号，不仅实现了超高产，而且米质还达到了国家优质米1级标准。这样的水稻一种下去，就让像李培良等很多农户喜出望外。这种品种好呢，就可以卖到5块1公斤。云开尔，我口味了嘛哈，这个米吃起好吃，软，香味好。高产又好吃的锄金28号，改变着当地农民的生活，也让大家种粮的积极性越来越高。从粮食安全和脱贫、解决贫困地区的温饱来说呢，这一个锄金系列，特别是锄金28号，功不可没。超级稻锄金28号。不仅在云贵川等海拔1500米到1940米的地方可以种植，甚至在西藏有些高海拔的地方也有很好的表现。一粒种子可以改变一个世界，每一粒种子的背后承载着的却是几代人的不懈追求。老油后呢，是不仅在我们这里行业，还到武定县那个高山上，据说1900公尺以上，就是高海拔地区。我们那里还有一个点，它10年没有栽了，83岁。在高原上培育高产优质水稻的梦想，穿越了2个世纪，凝结着李开斌和导师邓友成先生两代人的心血与付出。李开斌依然在为这个梦想努力着，他要让这个高原稻种登上更高的山峰，走到更远的地方，让更多农民在稻花香里说丰年。李开斌不仅在高原上成功地种出了超级稻，而且还克服了水稻育种上高产与优质难于结合的重大技术难题。锄金28号对云南水稻生产乃至整个西南地区的粮食安全都意义重大。李开斌用他不懈的探索精神，创造了育种史上的奇迹。好，如果你想获得今天节目的相关资料，移动用户可以编辑短信 ABC 发送到10663355索取手机报。你也可以登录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及农事网和科技院栏目官方微博微信查询更多节目信息，我也会与您互动交流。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今天的有奖收视问题是，答对的观众有机会获得月奖，广州万宝集团冰箱有限公司提供的冰箱一台。饲养成本居高不下，养殖户叫苦不迭，一把青草来帮忙，养殖场起死回生。我们一个月可以节省40吨的饲料吗？我们大概节了120万左右。省多少就等于赚多少，秘密全在这一把草，这究竟是怎样的一把草？科技院下期讲述。